本上大家来泰国玩呐，你会比较少想到来这边玩，更不会想到哦，这边可以这样出海钓鱼。台湾人很多人爱钓鱼，但这边很多是那种欧美观光客，根本会包一艘船，然后特别出海钓。我们今天找这个达人 J， 他这位达人专门来钓手出海去钓鱼的。这边这种天气，今天现在这样子出海 OK 吗 ？OK 是 OK 的。我跟你讲哦，虽然天气不太好哦，可能风浪海象不会太好，但是这种天气通常都是钓大鱼的天气，对不对？甲大家报告一下啊，我今嘛所在的位置就是泰国第2大岛向岛，这里被称为是秘境岛屿。想要一窥面纱底下的真实面目，跟着达人脚步准没错。这个线是几磅的？10磅，看起来细细的。我以为想说啊，钓小鱼吧，20磅啊，我可以钓大鱼，可以钓大鱼，看起来像细细的。好，然后。你是要准备一支鱼竿啊？还全新的？还没有一个啊？那一看有那个，还有一个是不是？好。所以一般主钓都是用夹饵。哦，这是钓鱿鱼的。鱿鱼白天钓到吗？感觉不是一般用鱿鱼、章鱼那晚上。有，白天可以钓得到。白天也可以。还有一个是不是？好。所以一般钓都是用夹饵。哦，这是钓鱿鱼的。鱿鱼白天钓到吗？感觉不是一般用鱿鱼、章鱼那晚上。有，白天也可以。不是我不信你，而是走遍大江南北，印象中花枝鱿鱼这回事都嘛是夜钓比较容易中哦。我们套大的出门，会不会2手空空啥都没呢？这是我们换的第3个点了，因为下雨，现在雨势其实也越来越大，然后船长一直在帮我们找新的点，或者他看觉得这边像这个环境有没有，全部都沿岸。大概这边他说深度大概4公尺左右，他说几率也比较大，但目前到第3个点还没有钓到，都还没钓到，没有任何收获。啊，钓到海草。你看看，不是我唱衰你哦，而是事实就摆在眼前哦。咱们换了3个钓点，抛了不下上百竿，战绩只有1撮水草，这样会不会太难看了啊？眼见雨势渐渐变大，我担心啊，今天该不会就这样？谢谢收看啊。有吗？有，钓到地球还是钓到鱼？确定是钓到，不是钓到地球。是钓到鱼还是鱼呢？大呀！有，看到，有看到。有。哎呀，碎了！来追你跌คู่เลย，没有太大只。撸2只。好的，来帮忙了，后面要拿东西拿网兜。哦，用了，看到，碎啦！刚才有3只刚才有3只，然后一直抓着，然后后来另外ไม่ได้วัดกินคู่เลยอ่ะ哇，好漂亮哦！刚才总共有3只，我不知道刚才有没有拍到，但我看到它整个直接跑掉，碎了。还有好几只，对不对？2ตัวครับมันมาเป็นคู่ครับ2只啊。还有2只嘛，对，你看它的眼睛很漂亮哦。有没住啊？后天你。我跳的。果然是感恩 Seafood， 赞叹 Seafood。就在大家绝望到快晕船的同时，立马来一个1钩3雕。虽然跑了2尾，不过恭喜老爷贺喜夫人，咱们又连庄啦！帮我拿，谢谢你啊，为什么这么快？有。有。你看它后面一路在喷那个墨汁啊，水的颜色。等一下啊，有没有看到？
下面还有，下面还有，来来，顾，对啊，没有网子哦，超漂亮的。刚才你有看到下面还有，对不对？ใช่ครับมาตามคู่นะครับ 一对一对的，对吧？你刚才看到我要来的时候，另外其他跑掉，跟着他一起的。 เดี๋ยวแล้ว 这边这么多啊！ มันเป็นช่วงครับมาเป็นฝูงเป็นช่วงครับ 哦，一群的，难怪我想说钓到一只，后面就陆续来。所以我们要再调一些水进来。我觉得不放着不动也蛮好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可恶！我不理你了。真正是吼，人哪衰哦，进波洗菜龟了。人家抛竿是唰唰唰，帅气100分，我卡线共估就算了，没想到竟然还钓中美人工作人员啊，直接命案现场啊！有没有没有高眼睛？没有没有，感觉是在鼻梁中间。对对对。哦，动对不对？哦，刚刚手被切开了。我看，我手比较整个被切开。哦，这一条全部整个被切开。来，你那个荧幕给他看一下。他就是戳几个洞这样。啊！那没有很深，真的没有很深。哦，你刚刚那个哦，下什么？哦。来，要不你？哦，下。哇，你骗我，到了！真的吗？啊！他现在怎么贴？那个贴纸在横的。对啦，你贴横的，我先看一下啦。会贴到眼睛啦。啊，打他了！好水。这让细菌先不要进来了，进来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样对吗？接下来收人7月份刚好。这来的是咱的海女啦。跳林足球到位那个。拍谁啦啊！新手上路，大家还是保持距离，以测安全，卡透懂哦。那个请大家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人生谷底大概就这样了啊！我不信接下来还会有多惨啊！有了！难怪我想说奇怪，我这边绳子怎么勾到，但是那么难拉？中鱼了！有啊！OK。等一下，哇！好大只的哦！我就说嘛，大只的。来了！我慢慢的收。ใหญ่เลย Oh, big one! Yeah! 哇，好大只！哇！Yeah! 我钓到最大只，比我的脸长。我这么厉害，差点跟他下去了。哇，好大只哦，好漂亮！Yeah! 我刚才想说。是不是掉到地球有点重，然后想收回来，然后刚好那个绳子啊，吊绳啊，又有点卡到自己的那个什么钓竿，然后想说哇，赶快先收回来啊，因为卡到钓竿我怕打结。结果怎么越收觉得越怪，我就才刚放下来，然后想要顺线的时候，瞬间那个末次我就然后大哥转过来，帅哥转过来就马上讲说，你钓到了，哇，大只的，漂亮哦，哇。爱钓鱼的你一定懂这种爽的感觉，送啊！刚刚看你表情很凝重哈，因为我就想说，为什么我可能钓不到？这一样同样的海域，它一直钓到2只，而且我们看到那么多只跑掉，怎么可能我会钓不到？我就觉得不对劲。结果果然让我钓到了，很好，很好，最大只的哦，还好啦，没什么啦。我钓到就眉开眼笑了哦。哦，你看这表情哦，就刚哦，轻松啊，至少对不对？哦，怎么样哦？不会只有晕船哦。好嘞，嘎仔哦，没给台湾人丢脸，一中就抓到熊大尾。接下来就如同大哥所说的，抓住花枝群聚的特性，大家一口气拔了4、5条。我跟你说，这种很老爱海味，不啰嗦，直接沙西米最赞啦！不客气了，这个时候没什么好说了，吃就对了。来，动手，请，泰文怎么讲？吃吧，见。哦。
不得了。我超爱这种要再多一点。哇，好甜哦！它的酱油跟瓦萨比完全盖不住它的甜味。哇，舒服，好吃。我跟你说了，57加个大虾，这种活跳跳的海鲜不止生鱼片很对味，煮汤更是一绝，够大声了吧吧吧吧！哇，太厉害！整锅满满的，我们全部都把它四肢全部切了，全部弄下去。哇，好香哦！人家煮这个冬阴的吃法，海鲜对不对？冬阴的海鲜汤，大家一定现在是不是流口水了？你现在即使吃完晚餐，你还觉得哇，宵夜来一点多好，这种感觉。哦，我这个料哇，你看它这个厚度有多厚，多肥美。哇，这个你有看过料比汤多的吗？这有多大一块，多厚，对不对？哇，好香哦，超香！哇，先吃了不管。哇，好来，哇，就是它厉害 ，very good，perfect。一般呢，你去买回来杀柜，然后泡冰镇，就像你泡完冰镇后的那种咬劲口感，但它没有这个是没有泡冰镇的哦，它直接就是切好以后直接就下去煮汤。一般我们煮到这样，你会有点老了，咬不动的感觉，这个完全没有，一咬里面的肉就啪就断裂，啪就断裂，非常的脆，非常甜口。什么才是人生？我跟你说，这种享受大自然，3、5好友聚在一起吃美食，这种简单就是幸福啦！